记者林钦汉新北报道，国民党新北市长参选人侯友宜今天走访新北市双溪林玉荷塘、蔡记冰店，在这之前，他还到双溪水库预定的查看。他表示，中央预计花120亿元盖蓄水量近14万吨的水库，且还盖在断层带，万里大地震发生，坝体溃堤，对双溪贡寮的居民带来生命财产安全的冲击，要好好去省思。侯友宜指出，双溪水库的设置是要供应基隆用水，基隆漏水率高，不过最近11年花费33亿元，使漏水率从 38% 降至 27%， 显现可以从源头改善，却要在双溪丁兰谷这样一个环境优美、生态多样的好地方，花120亿元盖蓄容量近14万吨的水库，这样划算吗？又需要吗？侯友宜说，双溪水库预定盖在丁兰谷断层地带，万里大地震发生，坝体溃堤，对环境生态的破坏，下游居民的影响，这些所要付出的代价，要好好去省思。